加入会员抢先看整片，尊享超强彩蛋、会员加更版等更多精彩内容。怎么样，着了？谁丢下了？居居，咦，在哪里吃早餐？哎，用餐区在这边早餐。什么早餐？今天的早餐是西式的早餐，它是68一份。他不是说你卡里面有包早餐吗？我们的房间没有包早餐。没有，不含早餐。我觉得那是我们忙一整天啊。对，我就吃好点嘛，是吧？对，要打折嘛。陈哥，什么情况？等我们两个大客厅呢，我不敢点了。我不敢点，我看也不肯看。哦，宁静的世界啊！哇，这一次有一种养生的感觉。我们有开会了吧？我们有很多事情要聊。兄弟们，起来了吗？我们已经准备好了，要开会吗？小峰哥问我们在哪里啊？要不要开会？我说我们已经在楼下。他刚起床，是不是？哎，他们在下面呢。不是吧？对啊，小叔。好嘞，哎来，哎张总，谢谢。哎，吉林哥。啊，现在早餐有点贵，我们不知道怎么决定。不敢点了，我们。你们很饿吗？很饿，要不要？我不饿。OK。我从来只吃一餐。啊、no， 我不饿。我还可以吧。不，你们饿我们就点。谁饿？你饿？有一点。OK。我昨天。卓西跟柏豪。我昨天。对呀、啊。先来三份吧。好。要不要咖啡或是什么？我要咖啡。套餐里面现在包含的是只有橙汁和鲜奶。但我们是三个早餐。然后就，选三杯咖啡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哎呀，我们换咖啡，你的成本不是更低吗？而且西式早餐里面跟咖啡是绝配嘛，要咖啡合理啊。好，可以。好，那就给你们换成美式。咖啡可以添加的哦。一直可以续杯啊。这边是不可以续杯的，因为啊不可以续杯。对，为什么要说？因为本来这个美式就要38了，我已经给你很大的优惠了，就先给你们上三杯。浓一点，能多浓就多浓。热白开水就兑一下，兑一下，这就不用告诉他的，我就是手法问题，这个手。你快一点去吧。好，这边一共204。我对今天充满信心。我们主要呢，今天是试水温，是怎么运作，大家的那个配合程度。我相信我们卖的东西绝对火爆，今天，同意吗？ OK 啊，嗯，同意吗？大家同意，根本没有意见，就这样吧。但是刚刚那个服务员说出一个点，就是那个早餐呢，又跟那个咖啡。然后我们卖那个云吞面，要不要跟那个茶？美赞臣牛奶呢？哦，对啊，也算是一个那个点。点啊，这个零成本啊，不需要成本是吧？好，来了咖啡，自己对了，哎，来，自己对了，跟我了，哎，对的非常好啊，一半。哇，可以付钱的，这里是200块，200块，可以吗？我们没有硬币了，4块就算了。好，可以，好，祝你们用餐愉快，谢谢。卓西说。除了弄那个云吞面以外，要再弄一个硬菜哦。卓西，你觉得呢？
整个暗你给他的咯。OK， 所以那些汤啊，那些已经弄好了。没有，昨天归昨天，今天要重新弄。你待会要去买材料啊。那我们今天的目标不如做一百份的。好啊。要多少钱？三十。三千块。你知道那个料多少钱吗？不知道。七成。啊，是成三成成本，所以如果我们三十块每一碗只能最多是十块钱，成本，成本，一百碗，我们今天是试业，明天才是跟他做一票大的。你这想不到是收拾，卡住，卡住。大师，那个汤是够一百碗。嘅夠有剩，咁而家桶就夠啦，夠一定夠。其實我覺得兩桶穩陣啲。嗰、那個嗱，嗰、那個煲湯嗰個嘢咧，我哋係咪應該用個碗嚟到倒120碗落去，預佢20碗係蒸發嘅最準確。啊，唔係唔係，先試呢個分量。先試呢個水吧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。九十，五倍啊！加埋料咧，你放埋料落去咧，你放埋料咪飙晒出嚟咯。所以必须有两桶，就两桶啊！喂 ，Hello， 点啊？哥哥，哎呀，你今天睡得很晏噃，十点，系咯，我仲早起身过你，瞓都冇。都选晒啦，太长啦，要帮你剪指甲，你睇啲入边长。哦，爸爸唔喺度就冇人帮你剪指甲，我教过你自己剪指甲噶，哥哥。佢系要自己剪噶嘛？系咯，我教过你噶。OK， 好，我录埋，我而家开始录嘢啦，我录嘢啊，晏啲啦，好啦，拜拜 ，baby。拜拜，谢谢 ，kiss me kiss me kiss kiss， 拜拜 ，kiss 拜拜先，拜拜，拜拜哥哥，拜拜哥哥，戴口罩，口罩是必须的，走路过去 ，OK。啊、昨天你们吃了几种？哦，哎呦，不要看了，好可怕！这是虾皮吗？对啊，虾皮要买啊，先买。包那个云吞面的那个汤，多少钱？半斤20块。先看看那个半斤有多少，够了吧？够了吧？哦，够了。这多少钱、啊？这个两块，两块。有没有红枣？一斤10块钱，半斤可以吗？半斤吧，就5块吧。鸡蛋啊，这里啊。鸡蛋是人家开店的。醋2瓶。老板有没有红醋啊？没有。椒粒要不要？黑胡椒，这个是黑胡椒粒吗？没有，那是花椒。哦，花椒，哦对。盐、冰糖，还有这个鸡粉。鸡粉要一包还是两包？一包过。好，来，番茄酱2包。生粉要不要？再买一包吧，几块钱。有没有用的？看看有没有用啊？没用，没用不用啊！来控制我们买东西的吧？那我是财务啦。三盘的，生粉你要、啊？需要的。啊。哦，在这里 ，OK， 一大包，OK， 全部这里，多少钱？便宜一点，我们没钱的。我们开餐厅，今天第一天，41试试可以吗？对啊，主人啊，来吧来。哎呀，41，现在说40 ，OK。哎，你不要才不要路演。哎呀，很多钱，哎呀，对不起，哎。肥仔。肥仔啊，肥仔，你好，你们有没有卖那个云吞那个皮啊？有，就这个吧，2块。在开玩笑。要包多少？
500个，500个，要对这个多少钱啊？打个折吧，我们很穷。对呀、啊，67.7块啊，57.7，要不可以50啊？50啦，50啦，50啦，真的，50搞定。我在市场的时候能够讲价，我就觉得啊，不错啊，为了我们的大湾仔降低那个成本，也是我其中一个工作啊，所以就在市场的那个时候，我开始有一点点的自信来，很重的东西都交给我，然后我拿着那个本子，就很有重任的一个感觉，就觉得自己哎不做菜都无所谓，我做好这个事情，其他的兄弟应该会欣赏我的。这是一多少钱啊？78。75就好了。好了。好了，哎呀，其实70也不过分呢。这5块，除一下钱，这里5斤。我们还有肥猪肉啊。炸那种猪油。搞定。好了，走了。我哋要包400只啊，500只啊，400只啊，500只。对，我们现在可以弄150碗面，尽量做吧，要多少做多少。所以呢，150×4，600个，600个馄饨。我们目标是弄600个云端。沙子、虾皮、水、红枣、大地鱼。胡椒粉。胡椒粉。2克。生粉40片，冰糖。8克，生油10克，虾皮，虾子，红薯，红枣，一半，虾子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啱啦。有这个习惯，那如果你今年我不写下来，只记下来，或者电话可以记在电话里面，但我觉得写下来感觉会，这好像已经是一个习惯性的东西。看不到那火、啊，你们看到火吗？没有用。很轻松的，好像。果然是好刀。对，轻松，但是我听到你哼的歌是，我感觉到你感到万分沮丧。究竟是要切到几岁了？究竟要切到什么时候？我究竟摸这个虾，摸到几时？播到王芬了。
很热爱啊，不错不错。因为我这个工作好像永远都不会完结的一样。我跟你同种啊。咦，我闻到那个香味了。咦，我闻到了香味了。口号，打完折的耶。耶。做大做强。耶。遍布全国。耶。耶。来来，看着镜头，一二三。打完折的耶。做大做强。搞错了，再来。一二三，打完整个月，做大做强，遍布全国。耶！走了，走了啊！拜拜。加油！拜拜。好，出发出发。好像很多东西都没有完成就要出发，然后。今天能够参与开业的一部分，我觉得很神奇。我觉得真的是一个很大的挑战，就是那么短的时间要去完成这个任务啊，要开业啊，其实真的不简单的。不简单啊。然后这个卫生的问题，我们要好好的做了。好吃也是很重要，然后也要快。最重要的是，我们还是要有一点担心有没有人来光顾我们这个餐车，对吧？好，拍下灯。喂，啲机唔好大架，大约我真系惊唔熟喎吓，你哋就住啊，够啦，够啦，系咯，得六百嘢，应该够啊。你好大粒喎，你睇我哋唔大粒，但系好厚啊啲皮，可能要落耐啲，可能系噶，唔系因为今天的云吞皮是比较大，所以就看起来很大，其实并没有很大，那个皮太大，没关系啊，那纸啊，等佢哋皮好似，但系一定会熟啊肉。啊！即系佢弹上嚟真系熟咗。啊！如果肉太大嚿，一定要熟。如果唔系话食到生嘅，唔得噶。咁啊，真系大。哇！点包五百个啊？得噶啦，差唔多啦。包完咯。三六九。打湾仔软吞面。沙瓦就咁嘅，安呢打翻就，打翻就安呢。哇！你兩條友越包越大嘅，係啊，你都唔細啊，唔係喎。哇！你睇下佢嗰個，成個水雷咁大。老師，嚇？好了没有？听过你的声音了，有点想念你。你有想我们吗？你的心里有没有我们呢？没空啊，都是打粉工啫。使唔使？使唔使这样对我呢？无言轻倚窗边，凝望雨势急也乱。倚江风看满路，屈结路麻雀掩卷。徐徐呼出鸡骨。一首歌，一首歌怎么能够代表我现在的心情呢？送给大家。无言的结局，包一啲嗰啲啊，借听通常听一啲嘛。曾经是对你，有一天会来爱你，
也许已没有也许。先生啊，不要 fit 我这边的，可以可以啊。啊怎么能够，怎么能够再次想你？我怎么能够，怎么能够埋葬一切回忆？啊！我能够想你，等等等，我再次爱你。劲啊，过来一边唱。我觉得我们餐车啊太单调了，如果有时间我们可以去装饰装饰一下。没问题，我来，你受伤啊。那如果客人来到，但是他们还没来到，我觉得我们可以先聊天啊，对吧？聊聊聊也不可以聊那么久啊。你跟他聊，我工作啊。天王哥，你知道吗？我看第一季的时候。我看到你从来也没有在，从来没有认真过。不是，我是说你从来也是在厨房里面，好像好像都没有什么机会到外面跟客人聊天，一直在做。对啊。我第一集的时候，我差点晕倒了。做完那个几道菜的时候，我真的差一点晕倒。其实就那个大湾区里。的哥哥里面就是你跟我合作过，其他的有没有合作过？小峰哥有，小峰哥唱歌，跟他合唱啊、对，然后志玲哥也是他，我邀请他在我演唱会当嘉宾，然后披荆斩棘就跟他一起做。卓西也没有合作过，卓西从来也没有，从来也没有。陈总呢？陈总就从来没有合作过，对，从来没有，但是。我还没有告诉他，其实我在当歌手之前要试音的时候，我是用陈总的歌曲来试音。哪一首？我爱的人，他已有了爱人。然后你们以前烽火海的唱片，我家都有，我爸爸买的，我爸买的。你爸爸是我们的粉了、啊，对，也是，也有听你们的歌曲。哎呦，真的、啊，那你有没有告诉你爸，现在跟我们有烽火海的两个成人一起在拍做菜节目，一起做菜有啊。那他什么反应？不要拖你们后腿。但是我上一次跟你拍这个电影。也不算是有很多的戏份我们一起的，没有，只要一两场，对啊，一两场戏份，因为我要抓你，但是你也是一个卧底。那个电影挺辛苦的，因为那个动作的，对啊，那个电影我要动也不少，我要在冬天，然后要跳到水里面演戏，很冷，我记得那当天是很冷，很冷，八度。突然间想起来、啊、我以前跟你拍戏的时候、有一些经历，还有就是啊，我记得我以前好像有你跟春哥的团队那个烽火海的一个专辑，然后突然间想起来告诉天华哥啊，这个事情，然后就觉得啊，突然间跟他有一个话题打开。你记不记得这个戏我们拍的时候是2017年，2017年，对啊，已经5年了，五年，哇，他是不是很快、啊、很快，快得离谱。嗯，哎，突然间有人进来，没有了，没有菜了，没有菜。有，我不吃，我给他。太伟大了你！你好，你想吃什么呢？我待会过来给你看。不用走过去了，小朋友很晚了。谢谢你。你要什么？来个云吞面就可以了。一份云吞面。是云吞面。OK。云吞面一份，来。
立马上，哎，真的很快，要慢慢吃。好嘞。你要吃面还是吃馄饨？面好。小朋友你好，因为你们是我们今天最后的顾客，对，我送这个有我们头像的这个卡给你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可以吗？你觉得哪一个公仔是我？哪个比较像哥哥？那个公仔。为什么呢？像吗？还有其他哥哥都在里面的。Hello。Hello。现在刚才玩一个游戏，认人游戏。这个是谁？这个是谁？这是谁？这是谁？真的吗？哎，真的。喂，不要笑。哎呦呀，不要接。哎呦。哎呀，真聪明，真聪明！这哥哥是谁？哎呦，这是哪个哥哥？哇哦！耶，猜对了，猜对，猜对。然后呢？然后最后一个全部都盖住。最后一个哥哥是谁？谁在看着你，帅帅的？特别厉害，这么巧遇到我们能拍一张照，好，走来，一、二、三，哎，记得我们是戴万仔的哥哥，跟哥哥们再见，拜拜，拜拜，谢谢。没有人陪我们去拿东西啊。坐下去，我可以啊，我你帮他们两个了，收到。对，谢谢。好，出发出发。昨天春哥买东西，用了799，我们用了1200。你买的鸡蛋阿米都要1200多啊？对啊。其他东西都是我们买的。你想象想象有一些东西昨天买了今天就不用买了。那经理那个喝那方面就是给他们水还是要有什么想法呢？喝的东西要不要柠檬水？就是20块一杯吧。啊，还收钱柠檬水？不，柠檬水不收钱，你去上个茶餐厅你收不收钱柠檬水？春哥啊，柠檬水收不收费？收不收费？1-2块了，1-2块，2-3块了。对啊，水也要成本的。所以买一些柠檬回来就可以了。海鲜也需要柠檬。OK， 那我们就用你2-3个 OK 了啊，对不对？好，可以吗？又可以，2-3个可以了。哎，前面就是我第一天来上门的那个海滩，叫那个望月波。哎，我见到前面有一些帐篷哦。哦，哎，我要发片给你们看，有好多人就在帐篷里面。那下雨的地方吗？晚餐啊，对啊。但今天天气很好，应该不会下雨。哦，所以我们要所以可以去考虑一下。今天晚上？对。考虑哦。那去那边人会不会人有人啊？有。我们去的时候，我们这些人呢？也对。那等于说天王哥想去那个海滩边开店是吧？没有，就是一个建议，挺有意思，就是靠海吃海啊。对，经理，经理怎么看？经理啊，那个海边怎么样？还有其他选择吗？没有，就决定在这里吧。哇哦，
哇、哦、经理经理果然是经理啊。就是你表情出来啊，就是很严肃啊，服务就是最重要。对啊，你的服务出来，然后就所有的客人看见，哇，那很有经验的 X 经理啊。没有，就这里吧。嗯 ，OK， 小心啊，买东西。好。哎，有没有这个油温计？怎么有温计？量这个温度的。量那个温度都没有。量这个油温都没有。没有。我这多少钱？你要这份卖50，说你40。哦。好，两个。两个。算你50块钱，啊，算你50块，这个15块算你10块，这个40嘛。哦，好，谢谢。在里面。你一系喂，一系就搞到尾，全部都系即系冻食海鲜。系啊，我哋系咁谂啊，鲍鱼。诶，鲍鱼仔，鲍鱼仔可以买一下，系嗰啲花甲嚟噶，花甲，花甲吗？花甲，对啊，没有沙的吧？没有，你们这个没有，这个、怎么卖？老板，35块，35一斤，一斤有多少？可以看看一斤有多少吗？好，一斤就那么多。会不会便宜一点？因为这今天星期一比较便宜，正常这种都卖40多。我们都是做小生意的，可不可以25块一斤啊？我帮你买2斤好不好？为什么要这么斤？哎，老板，这个一斤给算32块。可是我真的没有那么多钱啊。那个鲍鱼仔呢？鲍鱼仔这边，要大要小都有，价格都是这样。这个55块一斤，对，一斤大概有，一斤差不多15个，15个，2斤30克，3斤45克，那要3斤吧，3斤。你弄鸡腿还有弄什么？哎呦，还差葱啊，葱啊，葱啊。冲啊，对啊，哎，冲啊！哎，你好，为这过来买这冲啊！哎，我要那个大一点的大葱啊！这个吗？这个蒜，这是蒜吗？这个蒜，对啊。哦，那个蒜呢？是哪个？要冲啊冲啊冲冲冲，粗一点的，粗一点。还呀，这有。又是蒜了，对，这不一样的，可以冲就蒜。好，便宜一点啊！10块5毛，哪里便宜？10块我就没有5毛就哪里10块钱？啊，真的吗？对呀、啊。10块啊？10块钱。好，谢谢。今天我多轻松啊！帮你拿东西。要吗？啊？菜要不要？因为菜很贵啊，便宜一点的买多一点嘛。我们啊，看看明天会过来的。我们那么帅，肯定我们买给我们贵啊。他说，拜拜，拜。35只，是不是杰哥啊？多送几只，多送了几只。哎呀，谢，都放在里面了。会被压到了？不会。有点重哦，小心点哦。可以。OK， 谢谢，好生意哦。那卓西他们在哪里呢？哎，搞定了，我就所有的配料都齐了。我们要回去找跳花哥。对，可以啊。好，回去了。我也差不多了。华哥，华哥，你帮华哥拿那个，我拿这个。那个，谢谢。好，来喽！好的。
哇，还真的有点凉，有点冷，希望客户可以穿多点来。兄弟们，你们必须要穿外套，很大风，很冷，带一件外套吧，你们。他们还没来啊！你们买的还是人？买的，你们是买的。你知道我们两个加起来买了用了多少？不用一千块，还有鲍鱼仔，不用一千块。我很熟悉他的。说呀，我是财务大神啊，好不好？两百，不会吧？开玩笑，当然不可以啊，两百。哦，你说，大概我们两个加起来。八百，不对，那好像是九百多。哦，那边的气氛好像很宽乐啊。啊，有什么要帮你啊？其实没有，我都想不到有什么可以找你们帮忙。要不要过去才弄啊？你能走吗？我不熟悉那个地方。可是你们看。我不看，我不看。好的，过去了吧。OK，Let's、okay, go。加入会员，抢先看整片，尊享超强彩蛋、会员加更版等更多精彩内容。发挥，成日做，从未坐低。中午整个牛肉米，夜晚炖煲猪腩仔，为求做满分，凡事百分百细心。浓情软滑夹香脆，寻梦万里是一缕渐渐靠近。